啊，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我打呼噜，我要解决这个问题。哎，大概打了多少年了？自己大概知道的，打了多少年了？大概小时候吧，最早是那个我跟我外公一起睡，然后我外公说我打呼噜很厉害。啊，那时候是我第一次知道我打呼噜。大概多少岁啊？那时候？这个就早了。啊。那时候可能是上初中还是上高中啊？这个太久了，哦记不太清了。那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只是大概问一下子啊。嗯我那个看到那个，我看到太阳了啊，我看到太阳，这边向日葵啊，向日葵啊，他们动画来看的话，两个人互相在笑，面对面在笑，有时候呢看到那画面在笑，我们有时候说那叫坏笑，坏笑这个意思是什么呢？我们都知道的事情，那个一层的人都不知道。我们那个都知道的事情，那些一层的人不知道，就是嘲笑他们怎么这么简单的事情都不知道啊！我就看到，在太阳和向日葵在互动啊，太阳和向日葵在互动啊，真的是往前动的，大家都伸向前方，那个就像一个面，像有一个样子有点像猪笼草呢，猪笼草不是一个龙嘛，像龙在往前伸的那种感觉然后呢那个向日葵啊，它那个前面伸出去的，好像在捕捉什么东西，捕捉什么东西向日葵在捕捉什么东西？捕捉进来以后，咔嚓往里边的，咔嚓往里边拉，咔嚓往里边拉。我以前看的打呼噜都是气往外跑的啊，今天我看的是往里边抓。那个猪笼草不是像开一朵花一样的，对在外面嘛，虫子钻进去它就盖进去嘛，盖住啊。我们以前看到猪笼草是盖进去就不动了啊，但是我现在看到的还不一样，抓进去咔嚓，抓进去咔嚓，抓进去咔嚓，往下拉，往下拉。原来我们那个看到向日葵啊或者猪笼草，这都盖下盖子，不会往下拉啊。就是比如说它的根龙那朵花一样的龙一样的，在这个地方的话就结束了，掉进去就结束了啊。但现在我看到一个动作叫咔嚓咔嚓，它往动画一样的往里边拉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放到你喉咙那边的话，鼻子那个部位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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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的打呼噜是这样的啊，不是往外推，不是往外送，而是往里拉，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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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呢它是对着太阳啊，太阳送个大东西出来啊，太阳送出个大礼物出来，太阳送出个大礼物出来，太阳送出个大礼物出来。然后这边那个向日葵上面前面好像一个猪笼草一样的，一手收进来了，然后收进来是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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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就往里边拉呀拉呀拉呀，你在猪笼草里边拉到什么东西吧？既不是苍蝇也不是蚊子，是拉到了热气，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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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热气把你鼻子到那个叫鼻咽嘛，里边叫咽嘛，这个一路啊都把你烫伤了啊。到这个位置啊，就相当于鼻子到这里就把热气啊，它那个猪笼草是吸收的是抓回来的热气。你打呼噜的形状就是往里送，而不是往外推。热气，然后呢，逐渐你吸收的热量比平时多了嘛，把你内部烤伤了。内部一旦烤伤以后呢，会有点水肿，会影响通气。时间长了以后呢，有点烤干了。烤干了以后呢，本来那个鼻咽部位是比较软的啊。如果软的东西，你就像经过一个东西经过海绵这样的东西的比较软的东西的话，它就不会发出很大的声音来。然后呢，你那个地方那个管道烤伤以后呢，就硬化了有点啊，类似有点硬化了，有点像固体接近了。如果一个东西碰到固体的话，就有一个敲击声。你敲在一个海绵上，
不会有很大的声音，基本上没有声音。但你如果敲在一个硬化掉的那个管道上的话，一个硬管子的话，你敲上去的话就有声音了，敲上去有声音了。那个当然不是这样，是敲那边啊，那边空腔敲的是个空气碰到那个变性的硬化的空腔的话，就发出来的声音就不一样了。就是几个声音组合起来啊。前面那个信息走完了啊，刚才分解的信息走完了，现在进了第二道的声音。第二道声音是这个你热空气进来以后，把那个内腔烤了时间长了，烤干了，烤伤了，有点像变成干了伤了以后就变成一条固体形状的这个，烤啊。随着时间长的时候，你进去的都是热气，到目前为止，这个发生的打呼噜声音都是往里的，而不是往外的，往里的，往里的，有两种声音，一种是猪笼草的笼子往里边拉的声音，咔嚓，咔嚓，叠加一个，两个声音的叠加，两个声音的叠加。那么这么原来那个最主要的问题啊，还是太阳上发出热量来，好像比平时多了啊。你应该来说，你如果有这个机制的话，应该来说你年龄更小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了啊。应该来说是从那个太阳上发出的热量更多的时候，那么你那个年代，你算一下，我们从2002年、2003年算起，你2002年、2003年是在干什么？或者是在哪个是几年级啊？刚上高中吧。啊，就是那个时候左右。然后他就是就热量多了，咔嚓，抓热量啊，故意抓给你，让你知道啊，故意抓给你，让你知道，最早打呼噜的时候就是猪笼草抓热量啊，像猪笼草一样的，就把一笼一笼的往你鼻腔里边扣就往你里边扣啊，所以你应该比较干燥，也会起过干燥的事情，这一代就是干燥，热量多了以后就干燥嘛。包括你昨天排的什么嘴唇对，嘴唇那边也热嘛。我当时说那个有热气下来从牙齿里上来嘛，也是热嘛，这个也是热啊，咔嚓，然后就把那个烤伤的声音，两个声音的组合。你说，这么说来，我这么几年一直在吸热气啊。这么说来，我这几年一直在吸热气。这么说来，你一直吸热气啊。这么说来，这几年我一直在吸热气。那个热气往外吸的时候，一直往里边吸的时候，就影响到肺了啊，肺里也干燥，燥热以后呢，就会引起了一个东西的中医上有个词叫津液，天津的津啊，天津的津，液体的液，那个津液就把它烤了以后越来越少，就好像你的症状就是到这边为止啊，从鼻腔到肺的下缘，就叫肺的底缘，那一带都是一个干燥症，都是一个干燥，你表现出来的症状就是一个干燥，就是一个干燥。但是干燥人呢就是有智能的啊，很智能。如果我在干燥的情况之下呢，我就找个针叶或者什么，搞个在水上或者海上的，水上或者海上蒸发出来的气体不是水汽比较多嘛？这样无意当中就可以多吸到一点水汽以后，又把你淡化了这个干燥。因为一方面烤热了，然后你赶着热的时候，你就一直就梦里也想着或者什么跟你的信息啊，就是要水啊，在水上工作，或者在水上这也在水上有水汽腾腾的往上飘出来的话，一直有水汽飘出来的话，正好能够缓解你那个，所以人家不喜欢这些的话，对你来说你觉得这个就是我的这些，挺喜欢的。实际上在这个地方，你挺喜欢就是这个，就是能够无形当中
能够给你灭火了嘛。平时一直吸那个干燥的日气啊，干燥的日气，干燥的日气，燥热，这个燥热，燥热的位置从鼻腔开始，连到肺底，肺最下方，这个日气热浪滚滚的，热浪滚滚的，一直热浪滚滚的。后来那个热浪滚滚，自从你那个战斗，经常在同水有关的工作的时候，或者在海面上工作的时候，好像一到那个精气神呐，全上来了。所以人家有时候什么在那个甲板啊，或者在哪个地方一上那个地方呢，好像有点抵触情绪啊。你一到那个地方，那个水气越是多啊，越是高兴，越是多越是高兴，越是多越是高兴。所以你那个工作起来的话，这没话说啊，工作起来没话说，实际上是无形当中能够改善你的身体，无形当中改善你的身体，无形当中改善你的身体。所以呢，既然有一阵子啊，这边在那边的叫集体生活了啊，不是在家里了，在集体生活的时候，既然你那个打呼噜声音小了，为什么？你碰上水汽以后，把你那边里边原来干燥的软化了，打呼噜小了，所以你那段时间从水接触的时候呢，反而说你打呼噜的人呐，或者呢打呼噜的声响没有那么大了，倒反而比那个对上了吧啊，反而比你同你那个外公在一块的时候，反而没那么严重，反而没那么严重。但是呢，后来离开了那个地方以后呢，不接触的水了以后，又开始严重了，又开始严重了啊，又开始严重了，又开始严重了。那个，你看呢，我这个动作就吸起来的日气就直接往肺里灌了，直接往肺里灌了。刚才我说的是，就是好像没有东西灌进来了呀，被那个水啊，已经把它中和掉了啊，中和掉了，呼噜基本上就没有了，轻轻的。只能就这样的轻轻的，就像有一股浪进去，但呢进去之前已经被水已经把它软化了啊，把那个燥热的空气已经湿润了一遍了啊。现在呢打呼噜又起来了，现在打呼噜了，你最近这段时间啊，也就是你离开那个工作环境以后，那个好像那个声音越来越尖锐了，像碰到金属的声音了。像那原来是一个像木头干燥的木头的碰到那个震动引起的声音，现在像金属碰到金属的声音了，就是因为它更干燥一个，引起那个声音频率也不一样了。所以现在的打呼噜可以说惊天动地了，碰到金属的声音了，就是那个最明显的金属是什么呢？号，大号小号，它那空气穿过去的时候，就是金属碰到金属呀，所以这样的声音在里边滚动啊。当然，号是往外跑的，你那个声音是往里跑的，声音是往里跑的，就是热量呀。你对他说啊，你对那个太阳说啊，太阳公公啊，你送给我的礼物，我全收到了。太阳公公，你送给我的礼物我全收到了。太阳公公，你送给我的礼物啊，我全收到了。太阳公公，你送给我的礼物我全收到了。他一说钱收到一个，那太阳上就刚才一开始的是也像个猪笼草，他送出来的啊，送出来的越来越亲美了啊！你说，太阳公公，你这么多年送给我的礼物，我都珍藏着呢。太阳公公，你这么多年送给我的礼物，我都珍藏着呢。这句话的意思说，相当于说啊。相当于就是你给到我的东西，我都接受下来，我知道你是故意给我的啊。虽然你原来是无意的，但今天就知道了一个，相当于从起点上就开始说，就一开始我拿到的时候就开始说，相当于啊，他既然这个消息传到了一个，这个动力越来越少啊，就一个袋子就垂下来了，像那太阳光，万一送的时候有个袋子一样的东西啊。往外推出来一个袋子，有节奏的，这样有节奏的。然后既然他说你已经收到了礼物，而且珍藏起来以后呢，这个空袋子啊，有点往外延伸的空袋子，啪一下子垂下来了啊。
一下子垂下来了啊，一个圆圈的空袋子，就像那个一个布袋子一样的，这就开口的布袋子啊，像啪垂下来不动了。这边没东西送过来的话，这边那个像猪笼草一样的向日葵上那个猪笼草一样的东西啊，啪也垂下来了啊，也垂下来了。这一垂下来一个，他就没有额外送气给你了啊。你除了正常的呼吸之外，没有东西再额外的送给你了。你那个大号小号啊，声音出来呀，它是有大气流在里边跑。你那个呢是不但是气流，还加一个热量，就热气在里边跑。大号小号是气往外跑，你这个是往内跑，往内跑。现在这边源头也断了，二传手也断了，那么你就后面就没了。正常了啊，正常了，正常了，正常了啊！你现在的情况同那个以前我见到的不一样啊。我以前呢是临排一个北京的一个房地产老板的时候呢，他排他的痛风，原来他的是烧死那个动物叫獾引起的啊。然后排完以后呢，对，我在排的过程当中后半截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他那个外婆出来了，他外婆去世了，在阴间。在阴间呢，他是寂寞的很的时候呢，他就是敲一种东西，那个我们那长，那两个就是对碰的铜的，像耳朵一样的东西啊，像铃一样的东西啊，砰就敲一下子，敲了一下子，觉得这个还不过瘾，敲来不过瘾，然后呢夜里边就敲跑到他那边就捏他鼻子，不是害他啊，他觉得太寂寞了，就捏他鼻子，一捏鼻子嘛，气在里边出不来了吧，在里边回打出来，在这基本上口腔里边跑出去嘛，这样他也打呼噜也整天响的。后来知道那个外婆寂寞了一个些烧了一些东西给外婆以后，外婆就不来找他以后就好了。你那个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两码事，虽然是各打呼噜，都是要打呼噜，原因也不一样，结构也不一样，过程也都不一样，就没有可比性。如果有相同的地方，没有相同的地方，大家有声音而已。他那个声音就在这个里边出来的气，呼出来的气，然后鼻子这边捏住以后出不来了，出不来以后，在鼻腔里再回过去，从嘴巴里出来，在这里，是这样的。你那个是直接往里边收的，把送到肺里边，直接往里边送的，把到肺里边，然后同那个相当于一个金属桶那个壁碰撞啊。而且那个这个几年还有个不同的时间段还不一样，源头就是太阳那边送过来礼物送给你了啊，送给你了。你现在说告诉他我礼物都送到了，而且都收到了，而且正常在这里。他知道这个情况以后，他就再也不送给你了啊。他本来就是送礼物给你，就让你明白这个事情，那你明白了吗？他那个布袋子就垂下来。好了，那就这样的，还是同太阳有关系啊，还是同太阳有关系，同你那个嘴唇那个还比较像，只是一个这个过程，同一件事情过程不一样啊，原则上都是太阳的事啊，你这个事情然后还有要说的吧？鼻炎把鼻塞嘛，打呼噜，我以为是跟鼻炎有关系。是，像这种事情，只有在临排的时候才看得一清二楚，到底有关没关。当然，不排除鼻炎也存在，但是今天至少看到同鼻炎没关系，至少今天看到这个同鼻炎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同太阳有关啊。那如果没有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吧？如果没有太多话说的，我这个停了以后，我把那个再给你处理一个，免得到时候我中间免得我出去了以后，到时候你再找我就要熬好长时间。那我挂了啊，挂了重新开始啊，好，你好。